你好，我是黄倩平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五四新观点。好，我们看看有个网络节目上钟小平就爆料说呢，说有一次柯文哲特地到了一个餐会然后想要跟王世坚敬酒，就没有想到王世坚竟然人就走了。那么大家就讲说，那到底是不是柯文哲想要跟他修补关系，可是他却不领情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们等一下要听听王世坚议员自己怎么讲。同时呢，我们也要看到就是李婉玉，他现在呢，他当然也想要选立委，所以呢，他想要跟柯文哲合作，但柯文哲说有困难。可是你看看人家李婉玉人家是九年的市议员，而且人家还是博士好，所以现在是人选党还是党选人呢？稍后也要听听李婉玉他本人自己怎么说。同时，今日最狂还要来看到是在香港现在纷争不断。我们也看到现在一个最新的情况是，有学生去买雷射笔，结果竟然就这样子被抓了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还有就是听说呢，现在中国这边要来一群福建帮的人到香港，恐怕这整个事情是越演越烈，我们都要来一块儿了解。好，先为您介绍今天的来宾，首先是前新北市议员李婉玉，婉玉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另外是国民党新北市议员叶元之，元之好。千平好，大家好。还有民进党台北市议员王世坚，世坚哥好。千平好，大家晚安。好，资深媒体中年晃连晃哥好。千平好，大家好。好，还包括了民俗专家林正义林老师好。千平好，大家好。好，还有网络观察家朱学恒，学恒好。各位大家好。好，我们就先来问一下世坚哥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因为钟小平就爆料说，有一次餐会你们在那边吃的时候，突然间柯文哲来了，然后还要跟你敬酒，结果呢，你人就走了，而且还去付账啊。千平是这样，我昨天吓一跳说，这个钟小平怎么会知道这个事，而且突然间这样爆料出来后。那我想，可能柯文哲跟他讲什么时候的事情啊？尘封了好几年，大概三年有了吧。那是这样，我一向咱破茶未栽点点说破了哈，所以我一个字都对外没有讲。其实是这样，我同组的林世忠、江志明议员，我们二十几年好朋友，那又同一咨询组，我们例行性一阵子都会大家聚会一下吃个饭嘛。结果那一天我例行性的吃了饭，那不是。那天是别的议员请，我就带了两瓶洋酒去当盘酒就去了嘛。结果坐定了大概十来分钟，那在一个很小的日本料理餐厅，一个很小的房间。结果我坐在那一侧，柯文哲就进来了啦。那我一下没办法理解是怎么回事，因为是包厢私人的不期而遇那等我回神才发现好像他是专程来。那当然他一坐定，那当然就很他笑嘻嘻的，说起来很客气的。那当然他嘴巴就嘟嘟弄弄，我不晓得他在讲什么。那他就一直因为我伸手不打笑脸人嘛，他就举起这个桌上的啤酒杯就敬我，他连敬我两杯酒。但我也是很客气，我也是。马上我就也跟他回敬，我就喝了两杯酒。之后因为我一向我对历届市长都一样，三不啦，我不跟市长吃饭应酬，我不当市长的背后灵，我更不当市长的拉拉队。我今天晚上给你吃了饭，那明天我怎么有办法强烈的监督质询你？那大家选你柯文哲来当市长，不是选你当皇帝。选我当议员是来监督你市长的，不是来跟你市长做朋友啦，吃饭应酬。所以我当下我起码的礼数之后，我马上就假借我要上洗手间，就我就出去了。出去我马上就到账房后，我就赶快我要求付账。本来那天不是该我请啊，本来我们临时要这样子，对啊，我还是付了，你是怕他帮你付对，我还是付。那市长来，当然他很多，他随护啦、幕僚、机要，他们都去账房那边交代，说他们请我还好，我马上去，我就说不，我绝对不哈，因为我刚进去有沾了一点东西，有喝了酒嘛，我付了账，我记得好像一万二吧，然后我同时请他们说，你再帮我多送。一打啤酒进去给他们这样，因为你觉得吃人的嘴软啦，对不对？你觉得让他请客嘛？我谨守这个分寸，谨守这个分寸，我不能辜负市民的托付。那看起来他那时候是很有诚意的，跟你修补关系嘛。但后来你走了嘛？如果他现在再一次的话，你愿意跟他关系和谐一点吗？我还是不愿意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还有三年多的任期，我还是必须强力监督批评柯市长的施政监督这些预算政策作为。
这是我分内的工作。就只要他是市长的一天，你是议员的一天，你就不会跟他坐下来这样应酬。啊，对对啊，就算卸下议员的职务，我想大家有选择朋友的权利嘛。那我不敢说选择朋友多高的条件，可是我认为我要到挑朋友，我觉得很简单一个条件。所以你也不想跟他当朋友哦？不，我不会挑他。我就说我不会挑他的原因。你不会挑他？因为我认为为人处事最重要了，也是当朋友最重要的第一个条件。要有一颗善良的心嘛。所以你觉得他没有？我从柯文哲的眼睛啊，看不到他的灵魂呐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人，在我心目中，我是把他打不及格。可是有的时候，你从外面也看不出他的心呐。但是。看不到他的灵魂，但是我知道他很坏。金哥，金哥，我可不可以问一下，我们下次找你去吃饭的时候，如果我忽然间大喊柯文哲来了，你是不是会跑出去？立刻跑出去。对，应该会。哎，那这一招好，我其实很容易上当的。这样以后大家都要找你吃饭。所以我们这一集就在这边谈定就好了，不能再去张扬了。而且现在市府里面有一些人啊，像有些官员，大家就说，是不是因为蔡帮的关系，所以他们也必须要加入这个党？我觉得那个倩萍，你冷静看那一天的场面，那一天啊，扣除媒体就大阵仗，将近百人呢，三四十家嘛，平媒、电媒哦，然后再扣除市府的幕僚、局处长、官员，还有我们台北市府的联合医院，你再扣除这些人员哦，其实真的自动自发、主动去的民众少之又少了。所以坦白讲，我四个字形容那一天他创党那一天的场面哦。2266啦，哩哩啦啦，哩哩啦。那讲更直白一点，就是很垃圾，很溜工啦，真的假不了。而柯文哲这个假的真不了。那他虚张声势说什么不分区要列34个人列满？坦白讲啦，要列340个人也没问题嘛。问题是你能上几席的问题哦。现在要找工作的人还是很多，而且毕竟啊，在我们社会很奇怪，每天都有骗子，都有诈骗集团的诈骗行为，都还骗得成哦。所以这个我不觉得讶异啦。觉得找340个人，对，但问题是你能上几个嘛？啊，问题是能上几个哈？好，那我要请教一下婉玉了，因为婉玉现在是想要跟柯文哲合作嘛，可是刚刚我们这个。坚哥他说，他觉得是当天感觉上就是哩哩浪浪啦。坚哥看我的眼神，应该是看得出我是很善意的人，对不对？坚哥现在不敢看你，不敢直视啊，他不敢直视你，我对美女都不敢直视。其实是这样子，我是觉得哦，就是选举嘛，他今天既然组了一个新的民众党哦，他应该是要集思广益，然后广纳人才，让各式各样的人，然后分工。各样的分工。对，可是那时候有记者问他说，如果你加入呢，他说他觉得这有困难。我不晓得他的困难在哪，因为他好像说钟小平是太活泼，那我的困难应该可能是我太过真性情，然后太直。可是我必须要检讨我自己的是，为什么到最后大家都只知道说李婉瑜会喝酒而已。就是我真的蛮会喝的。我可以讲，我的专业就是没有被看见。真的蛮会喝的。好，不过哈，我也要替婉玉讲一下，因为婉玉呢是已经做9年的市议员了嘛，而且像是问政率，然后这个提案率等等，都是板桥的第一名嘛。然后再加上说，刚刚他也讲了，人家是建筑都市计划博士，所以对于这样的一个人才来说，这个新的党。民众党，你不是要赶快广纳人才吗？这样的一个人才，我觉得应该赶快吸纳吗？我觉得他现在身边哦，可能就是都是一些年轻的小朋友，他们依照这个网络上面的浏览率，在收集个人的资料，然后提供给他一个资讯。那我想以他现在要成为一个第三势力，应该不会只是一人治党，或者是用网红治党的方式哦来强壮这个党。那再来呢，我一直也没有说我一定得要加入这个民众党，我是以就是我们都是一样的，你爱台湾，你以台湾人民的利益为优先，而不是你以政党或者派系利益为优先考量的，这样的政党也好，社团也好，我都非常的愿意合作。所以像小平也打给我，童仲彦其实也打给我，就是大家都没有说过要入党的这个问题，可是在当他宣布他要成立这个民众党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被拿出来当做消费。所以周小平还有童仲彦还有您本身的话都没有说要入党，撇开我们帮那个婉玉姐讲公道话啦，因为他是一个非常真性情的人，像我跟他是不同党，我们其实我们是都一起出现在选票上，
我是国民党，同一个选区了。他是以前是民进党，后来是无党籍。但是因为我们刚开始出来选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行程很少。他主动把人家邀他的行程跟我分享，就让我有地方可以去。所以他是一个真心型的傻大姐。我觉得是真心型。对，所以如果他能够加入台民党，其实是台民党之民众党。对，其实不是柯文哲挑他啦，应该是他挑柯文哲。所以就是人选党党选人现在是怎样？是互相嘛，互相加分，大家就合作。就像坚哥讲的，柯文哲就是诈骗。那种骗子是不是？啊，骗子，骗子，现在要组诈诈骗集团，骗柯文哲的问题就是说，从他的眼神看不到灵魂嘛，就是看得到欺骗，就是给人家虚假。可是婉瑜姐是真诚，有真诚人加入虚假，刚好可以冲淡他那种诈骗集团的骗人的之气。所以你觉得，我觉得大家分应该要赶快对大家分，真的。这边我觉得婉瑜议员哈，他要寻求他政治的第二春，这是对的。每个人啊，人生都应该有第二次机会，我们社会应该鼓励他们啊，也肯定他们。但是我觉得要小心，既然是政治第二春了，那千万不要四个字啦，遇人不熟。哦，就是说这个，我觉得那柯文哲很坏，就是这样子。就是说，婉瑜议员或其他被传出来的几位议员，其实他们并没有表示说要主动就是要入党，没有啊，他们是被访问到了。那总是大家认为说啊，我们不出口伤人嘛，哦，那觉得你对你一个新兴的政党，即便大家看法不同，像我认为他是骗人的党，但是尽量我们不口出恶言。所以他们不口出恶言之下，反而被柯文哲拿他们来消费。哦，我觉得柯文哲要榨光他们几位他们在政治上的残余价值，我觉得这于心何忍？你说可以看得出来柯文哲内心的险恶了。好，你说过这个民众党，你说他是空包蛋，然后你还说资源回收嘛，哈，那你这样子，你建议？不不不，建平，资源回收是好事哎，我们现在环保意识已经是普世价值嘛。资源回收是好事哦，像我再过个几年哦，像我这种五十几岁，哎，我也可以说我现在是被绿色的选民吼，我让你们资源回收嘛，对我再利用，这是对的事情啊。哦，那我的年纪大了，老了就是废物嘛，那我要废物利用，这是对的啊。最主要，所以他们要寻求政治第二春是对的。只是我希望他们不要所托非人，你怕他所托非人遇人不熟啦，对啊。好，那大家也都还记得我们的这一些残余价值啊，毕竟我们各个都是有专业，然后我们也在地方上有长期的服务经验，所以所以你还是希望跟希望大家是正面的一个思维方式，我们也不是站在那边让什么党来挑选哦，我们要不要你？我觉得是一个互相的问题。如果大家在一起是能够加分，然后替地方带来进步，那就是一个力量，那就有合作的可能。反之，那未必一定要合作。好，那你刚刚也讲到，就是说，其实可能很多人对你的印象是在一些就是网络的新闻啊，或者说什么喝酒等等的。可是如果说你要继续去选的话，那你免不了可能还是要去一些通啊、跑通啊、敬酒等等，那你怎么办？就是再来的话，我应该会开直播，请大家敬请期待。我会挑战那个韩国瑜，就是我敢戒酒，他敢不敢这样？挑战韩国瑜戒酒？真的吗？没有去的吗？这个我觉得还蛮有。然后我也会顺便把我跑他的行程交给他，就是十个拒绝人家喝酒的方法，就是大家慢慢看。好，所以你觉得为民服务这件事跟这个事情很重要？可是因为喝酒这个事情真的影响我很大，在我的人生中就是从来没有这么惨淡悲惨过，所以我决定在选举的这段时间就不喝酒。但是光我一个人不喝酒，好像也有点不好玩，就找大家一起来向上进步，加油进步。好，但是私生活的部分啦，因为很多人也觉得说啊，好像绯闻很多，那这个部分呢？其实我是单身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老是有人在讲绯闻。就是我是单身，我有选择朋友的权利，但是我就是坦白讲，就是从去年那个被变成全世界最有名的被抛弃的人的事件之后，我觉得我对感情就没有任何的兴趣，所以其他那些新闻其实都是假的，我真的毫无兴趣，所以建国歌之后就已经没有对好的这在座的这些都已婚了，所以真的是一点意思都没有，所以接下来就是认真打拼，对，全心把我的所学能够再让士林北投区能够再度发展活化。好，你有没有帮他讲几句话，元之？对，我觉得柯文哲真的不要再挑人家的，他现在是一个新的百货公司，他需要有好的品牌带来他百货公司的流量。那婉瑜姐绝对是帮他加分的。我觉得柯文哲真的没有
任何的立场去挑别人，真的完全很棒。你真的要加入台民党，真的。好了，你其实下一次可以跟他说服一下，看他愿不愿意加入你们国民党啦哈。好，不过现在国民党里面哦，家事真的也是纷纷扰扰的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韩国瑜哈，大家会觉得说，哎，他讲话怎么跟以前不太一样？尤其是对于罢免的看法，我们来看看，在过去呢，他曾经对于罢免呢讲了一段话，但大家认为说真的是今非昔比。先带你来听听看。这个政治人物本身道德上、操守上出了问题，或者在竞选期间跟选民开的政治支票没有兑现，你罢免他，我们都没有话讲。我罢免自己可以吗？我自己联署可以吗？如果我做的不好，我自己联署罢免自己，市民就同意罢免，我就下台了。明明是一个还不到时间的，为什么那么迫不及待的？他们没想到我会怎么面对这个问题吗？他们到现在罢免联盟还没有来问我，就到街上。然后把罢免的联署书像传单一样铺天盖地的发，我是很坦荡，所以欢迎这些罢免者这些发动者面对面来对我讨论一下。你为什么不问我？我的态度是非常健康而且非常阳光的。你在外面搞这些鬼鬼祟祟的这个政治动作是什么意思呢？好，我们看看他过去讲的跟现在哈讲到罢免是不是不太一样。好，我先请教一下学恒啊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在高雄市这边据说市政府里面有公文哈，在公文上面就告诉这些公务员说你们不能够联署罢免。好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没有，我觉得我们把这整个故事讲完整哦。第一个，当年韩国瑜大概没有料到25年之后这一段话对他会有别的意义。嗯，因为当年韩国瑜是因为他支持重启核四，那所以被直接罢免，对，就是盖合适。对不起，这个过太多年，已经不是重启啊。哎，那个时候好像还没国中毕业啦，所以那个时候支持盖合适，所以当年的反核团体就直接发动说，好，哪些人支持盖合适，我通通把他罢免。所以韩国瑜当年讲的意思是，他后面有个但是，就如果我有政见呢没有实现被人家罢免，天经地义。但是我是因为合适的关系，所以他觉得岌岌以为不可。但没想到多年之后人们开始觉得，哎，那不对啊，那你现在政见没有实现，是不是罢免天经地义？所以我们讲到的高雄市府里面有一篇公文哦，算是会议记录，或是把会议记录转成公文发下去，里面其中有一条特别提醒，基于行政中立的关系，高雄市府的公务员不得参与罢免任何罢免案之联署。那这个消息出来之后，当然就有公务员拿到，觉得哎，不对啊，这我跟我学的这个相关的法律好像不太一样，因为这个选举罢免创制复决是明定于宪法的人民基本权利。对，你能不能够用一个市府的公文或是会议记录去掩盖掉这件事情？因为我想大家思考之后都知道，说公务员上班的时候的确不应该去拉票，或是不应该去告诉大家说我的政治立场是什么。但如果他下班的时候联署，是不是没有违反宪法给予他的权利？所以包含了高雄市一些民意代表就直接质疑了。好了，那王浅秋就翻出选罢法了，他说根据这一个这个选罢法里面的规定，公务人员不得为这个发起人。那听起来好像言之成理，但是各位等等，不可以当发起人，可以联署啊。对啊，所以你可以是联署人啊，但是可以联署的啊。是因为这样子就不会违反宪法嘛？当公务员不是当奴隶，怎么会连你的这个选举罢免、创制复决的权利都剥掉了？所以接下来面对到下一个阶段的挑战，我们来看一下 We Care。其实这一段时间一直有很积极的联署罢免的动作。对，你看到这一个。流程，第一个，因为第一阶段的联署罢免，我们先坦白讲，目前能够到20万人，其实对于参与联署的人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投入。因为我们认真去查相关的规定，其实这20万联署都是意向书，也就是依据罢免法，其实你只要第一阶段破2万多，那明年这个在他12月25号，也就是就任满周年之后才送给选委会来审核。所以现在有20万连署都是明知其不可而为之，就他知道我今天从2万连署到22万意义不大，因为你这样子做只是告诉大家说我有意参加罢免。对，但这样也有22万连署，但是我还是要这样子表达，我还是要表达我的意见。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，你其实到了明年如果这股热潮一路走下去的话，
大约在明年3月到6月的时候，罢免会正式开始，所谓的官方正式的联署的时候，现在这22万人等于是你还没有拿到官方的联署罢免书，但我现在就愿意挺你，我现在就愿意这个捐钱支持你的时候，这一连串的逐步攀升的罢免数字，对韩市府来讲，他跟东亚区当初一起进澳门，真的是够狠、够冲、够勇，把整个澳门的赌场全部抢来，东亚区站比较前面，所以当地的帮派就从此就变成东亚区跟水房赖两人共治澳门。